害阮囝完啊，阁要来害阮查某囝，你敢走啦？啊！把恁爸公爷公的手弄断去！我没有，我只是撞到山猪。我亲眼看到你安尼爬。什么？不要！洪太子，要把恁爸面子哦！骂你，骂你，借你！哎呀，是伊把恁爸面，你何解错是我？哥哥，别打我！光妹，你是在干嘛啊？老师要见家长。发生什么事？不干我的事哦，都是林家栋害的。爸说的对，他是灾星，是来害我的。家栋又没有上学，为什么说他害你的？林家栋，你这混蛋，猪头白痴！我叫你帮我写数学作业，又没有叫你帮我全部答对。明明知道我数学不好，还帮我拿个100分，老师看了就知道不是我写的啊！你是存心想害我了是不是啊？我，光妹，这种点子你也想出来？叫别人帮你写功课，本来就是你的错。我错，我错，我最错了，就是在相信他啦！我就已经在全班面前出糗了，你们都还不帮我？光妹，好了。害阮囝完啊，阁要来害阮查某囝，你敢走啦？啊！把恁爸公爷公的手弄断去！我没有，我只是撞到山猪。我亲眼看到你安尼爬。什么？不要！洪太子，要把恁爸面子哦！骂你，骂你，借你！哎呀，是伊把恁包庇，你何解错是我？哥哥，别打我！不好！现在就把他带回台北，这样你有欢喜吗？哥哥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，你救救我，从我没有弄断王爷的手，我求你，我求求你，我求求你不要出我。你这个大小姐来以后，我没有一个安宁，所以我对不起你好不好？我真的没有办法照顾你，我根本想让你被他打死。我求求你，你不要赶我，我会听话，我一定会听。你不要赶我走，要不再这样困你。不要去。家栋，家栋，家栋，家栋。